，darling 啊，你不要吐啊，darling。这个是不可以卖的，这个是 lucky draw 朱振利中的啊，朱振利那天中啊，幸运抽奖哦，这个是幸运抽奖啊，作为幸运抽奖，生日可以用这个蜡烛吗？可以，生日可以用啊，等小赢的时候等小赢的时候你小赢的生日我觉得蜡烛不够啦，蜡烛这个不够，你再送一个把香哦，送给他好不好？送香笑John John 今天还有写你的故事吗？没有了，安妮娜哪里有东西写了？没有了啦，安妮娜那个书写的没有人要的。Alex 安妮娜，你不是烧给你自己，我都收给你们阿公了咩？你们阿妈的咩？你无太妈咩？无太公的咩？对不？安妮娜，你还没去世，你怎么来？你去烧给别人啦 ？You give your son it. No, this one cannot. No, after your son eat already, he walk not like that. Walk normally is like that. He eat this one he walk. 干你那你们是干你那洗了好久明天烧对。茶小说他明天烧，茶小明天就走，所以你记得啦，小英要交来给我，小英我一定给你爽，一定爽的。你 try 一下老鸟，不要一直跟你那茶小那种人哪里有好，要的时候 honey I love you you love me， 可怜了，他妈的不演的时候，不想的时候屌你I love you you go to die I tell you。一样的男孩子，每个是臭男孩子的，要的时候要的时候就来 honey 吃饱了吗？肚子饿了吗？干你呐，好活过的时候就我逃了，拜拜，是这样，真的我没有骗你后面有人当然啦，干你呐，后面当然是我太太啦，干你呐，不然后面是谁？可以当场表演烧金纸吗？干你那单场表演烧金纸，你别整金家不是烧到完你那你的老汉是我的，好不好？你的老窖是我的 ，OK 啦Sally 有没有卖避孕套？干你那光阿妈全部拿你还用避孕套？你有听过好兄弟用避孕套的没？干你那个 John Lee 真的是手嗨的，你手嗨都不要手嗨。下来一把是多少张？干你那Gino 干你那啦，用头脑想，不要用懒趴想。你很容易的，一问的好，对不对？一千里面有几张，对不对？你去 bank 去银行，把整叠给他了，那个女孩子，帮我算这个多少张？明天你去啦，好不好？买一套送2套，干你那没给你懒胶套还有那个套没有了，要买就买空赶了专利，干你那我一定叫我阿公阿妈去你家的，我知道你住街壁的。我没有骗你，我们被整个醒珠白，我一定找因为那种东西不用隔离的过去就是你家了槟城KL JB 他们不用坐飞机的，你那里不要挤小桥我的刚好我的阿公听说在下面是做 captain 的，他做 custom 的，我阿公是做 custom 的，所以他去到哪里都可以。今天朱正义说我要下单前天送货有吗？干你那，你看讲什么懒叫话？我是要下单，有没有前天送货？干你那讲什么话？买，干你那朱成友，你又来讲什么？我不要冰的，要火烧的没有？你看你这种人林北要买冰的，他说要用火的；林北卖火的，他要冰的。我跟你讲林北总有一天看见我跟你讲，朱成友，我管你妈妈在看没有在看。我跟你讲，我跟你讲你总有一天给你被看到我一定叫几个人朱成立，你听好你如果给我看到，我现在不要做农民，因为我知道你是小弟弟嘛，小弟弟我不会骂你，我不会什么的，我一定你的裤，看你的毛长齐了没有。如果你的毛长半齐或不齐林北一定拿塑胶断你的股本。我跟你讲，我一定断你的股本，有没有？被断你的姑姑被断无下，被给你的姑姑被熬菜给毁。妈的，你这种人，你小王。所以有的人说，没有钱是不是？谁说没有钱是？行情外拿咯，你拿去买咯，好不好？我跟你讲你们不要李小乔跟我买榴莲了，我送货去到你家，
你给我送货的这种钱啊，干你那我跟你讲啊，妈的，我一定不你的。对不对？这个是猫山王啊，这个是阎罗王啊，这个是猫山王啊，这个是阎罗王啊，没有卖，今天我都卖完啊，记住啊，这个是阎罗王38块，猫山王，哎，刚才也是38块。哎呀，缺了也是哎，奇怪，我们猫山王38块，阎罗王38块，拜拜，帮我分享啊，帮我分享啊。